大家好，这里是静美茶艺，今天与大家分享一款来自于福鼎高海拔的白毫银针。白毫银针具有清热、降火、解毒的功效，常作为药用，非常适合春夏季节时喜欢清香爽口茶味的家人们品赏。接下来为大家演示如何冲泡此款茶。烫盏温杯有利于茶性的发挥。此茶原料全部是茶芽，制成成品后形似针，白毫满坯，色白如银，因此得名白毫银针。其外形银装素裹，熠熠生辉，赏心悦目。根据茶性及此盖碗的容量，投茶量为3克。此茶白毫满坯，浮力较大，润茶时浸润时间掌握在5秒为好。蒸泡时水温95度为好，可环绕式注水，水流稳定，让茶味充分释放。充满阳光味道的浅杏色茶汤，一入口便香气清芬。此茶只选肥壮顶芽制作而成，在吹起清爽之风的晴天里，泡上一壶白毫银针，就被福鼎大山里的阳光浸润了，美妙不可言。好了，本次与大家分享的是静美的白毫银针，之后还会有更多精彩的茶品与大家分享，请大家期待，祝大家品茗愉快，谢谢。